由落体一秒落地，就像四月景气急转直下，综合判断分数骤降六分，景气灯号拉警报。看看国发会最新数据，四月综合景气判断分数总分跌到16分，灯号从三月的黄蓝灯转成蓝灯，是2008年金融海啸以来首见。政府也许都只注意到说，以美金计价是占我们 GDP 的大部分，其实这里头更严重的一个部分，政府可能还忽略的就是日币对台币的汇率的部分。我们是出口导向，所以我们央行一直的这个汇率政策，就是都要照顾这些出口业者，所以我们常年以来都是顺差。企业大佬喊话都是汇率惹的祸，就担心台币对日元升破四，日本有利出口打击台湾产业。汇率政策是要稳定为优先考量，毕竟假如大家都采这个贬值的策略的话，市场就变成一个汇率的战争一样。但看在专家眼里，出口才是景气下滑主因，终端市场的一个需求疲弱会让这个亚洲的一个供应链呢，这个造成一些冲击。美国第一季 GDP 只成长0.2%，远低于市场预估的1%，加上出口疲乏，国际经济动能迟缓，冲击出口表现。中国大陆的一个这个进口替代政策的一个执行呢，更加的一个贯彻，所以这个对我们出口就产生明显的冲击。四月外销订单，中港订单年减10.3%，红色供应链来袭，面板、半导体等产品从垂直分工变成水平竞争，内忧外患下，台湾饱受压力。主要国家的这些量化的宽松的政策呢，会注资到我们的一个股市。美国联准会升息步调缓慢，加上大陆实行量化宽松，第三季能不能发挥效用，结束景气低迷，有待观察。东森财经新闻，萧涵、于家豪台北报道。